大家好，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道题。因式分解 x 加1的4次方加 x 平方减1的平方，再加 x 减1的差的4次方。我们看一下这道题该怎么去进行因式分解呢？如果说把这个括号去掉的话，你看这一部分是不是很麻烦？这一部分也比较麻烦，所以我们找一下有没有简便方法。你看这个底数是 x 加1，这个底数是 x 减1，这个 x 加1乘 x 减1，它是不是正好等于 x 平方减1？和我们这一部分是不是正好是一样的？所以说我们这道题可以考虑用双换元法对它进行因式分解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一起看一下，我们可以令这个 a 它等于 x 加1，这个 b 它等于 x 减1，那么这个 a 乘 b 它就等于 x 平方减1，它俩相乘是不是正好等于它？好，然后我们把它带进去。第一个的话就是 a 的4次方，这儿的话就是加 ab 的平方，这儿的话就是加 b 的4次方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啊，你看这个 a 的4次方是不是可以写成 a 的平方的平方？这个 b 的4次方是不是可以写成 b 的平方的平方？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可以考虑跟它配上一个完全平方，它俩的中间的2倍是不是正好是 2a 平方 b 平方？和我们这个是不是正好有关系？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可以用配方法，这个地方的话可以配成一个 a 平方平方，这儿最好用加啊，加上2倍 a 平方 b 平方，再加上 b 平方的平方。好，这个地方的话，你看我们加了一个2倍 a 平方 b 平方，这里本身有一个，所以说我们这儿还要减去一个 a 平方 b 平方。现在的话，你看前面这部分它就是一个完全平方公式，它是 a 平方加上 b 平方的平方。好，这里的话我们可以写成减 ab 括号的平方。这样写有个什么好处？它俩是不是又构成一个平方差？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啊，我们可以写成 a 平方加 b 平方，这里是加 ab， 然后 a 平方加 b 平方，然后减 ab。现在是不是就已经分解成两个整式相乘的形式了？但是最后的话，我们要把这个 a 和 b 给它带进去，我们把它带进去啊。我们直接算了，这个 a 平方的话，就是它的平方，就是 x 平方加 2x 再加1，这个 b 平方就是这个的平方，就是加上 x 平方减 2x 再加1，这个 a 乘 b 的话，它就是 x 平方减1。好，同样的，这前面这部分 x 平方加 2x 加1，加上 x 平方减 2x 加1，这里是减 ab， 减 ab 的话，这儿就应该是减 x 加1，减 x 平方加1。最后一步啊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括号里面整理一下。这一步的话，大家自己去整理。第一个括号整理出来是 3x 平方加1，第二个括号整理出来是 x 平方加上3。到这一步，我们是不是就已经因式分解成功了？好，如果说你还有其他不同的方法，那么请在评论区和大家分享一下。感谢大家。